套用一个流行的词汇，我觉得这2年的呼和浩特是特别听劝的。这几年，因为年轻人都喜欢去白塔机场附近航班起落点的一块空地拍照打卡，也让这里成为了热门的网红打卡地。你看，塞罕区相关部门生怕别人找不见地方，就在村口闹了个指示牌，然后又在空地立了一块牌子，让大家可以更好的出片。就像之前的巴彦淖尔高架桥下以及呼市千岛湖这样，既然大家都喜欢拍照，那相关部门就让它变得更红更出圈。不过大家也珍惜在这里拍照打卡的日子吧，毕竟再过1年新机场就要投入使用了，这样的场景也就不那么容易见到了。